浪淘沙，宋·晏几道。小绿见长红，露蕊烟丛。花开花落昔年同，唯恨花前携手处，往事成空。山远水重重，一笑难逢。已盼常在别离中，双鬓知他从此去，几度春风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小小的绿荫丛中开着嫣红的鲜花，荫路滋润着花蕊，隐约娇羞地藏在迷蒙的薄雾之中。花开花落，年年都是一样的。当年初恋时，手拉着手儿，在这绿荫丛中鲜花盛开之处，这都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往事如梦一场空。山重水复，遥相阻隔，当年的欢笑和恩爱从此断绝，以后再难得到。已尝尽了失恋的痛苦和悲哀，而长期处在别离当中。斑白的鬓发再告诉我，他早已远去，不再回来，何止几个年月。